感觉好迷茫啊，我都想回家了。想小孩了吗？不是，回去上班。来到佛山都已经泡温2天了，也不知道今天能不能顺利出去。这2天看这个货，直接就是看出点阴影了。这天气也是一看咱们都是被热醒的呀。对了，你起来多久了？我是跟着太阳一起起来的。确实，这天气太阳一出来，这车上就比较热了。先下去洗把脸，去外面待一下吧。我们来的时候就挺担心从这里出去的货，还真的是应了那句怕什么来什么。在这里停了这2天多，空调就吹了1天多，几十个小时，直到昨天下午电池也终于是没电了。所以这昨天晚上这觉睡的是真的不怎么美丽。一是蚊子还比较多，第二呢就是这个温度，直到下半夜才会稍微低一点。不过这刚好凉快一点呢，紧接着又天亮了，又接着热，所以这泡窝啊，对我们跑车人来说真的是一个特别无奈的事啊。这外面虽然比不上车上热，但一直在太阳底下晒着，也凉快不到哪儿去。转了一圈，也就是在我车尾这里，还有那么一小块阴凉的地方，就这里歇一下。你等着我去给你弄个凳子来。到车尾这里都还没待多久呢，太阳就追过来了。不行啊，还得抓紧再换个位置，不然它马上都快晒到我老婆了。走吧，把你这凳子拿上。哎，拉一下我呀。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这个凳子太硬了，还是扛我。这个拿着上下风也还不错呀。现在一眼看去，真的找不到一个阴凉的地方了，好像除了车肚子下面还有点凉快。要不去车肚子下面待一下？啊，真要去啊？算了算了，咱们干脆去一下街上吧，去街上看能不能找个空调蹭一下。你看这想法怎么样？哎，我觉得还不错哎。那走吧。这2个车是昨天我们骑回来的，现在又少他们2个骑出去，好事能少到共享电动车，不然这几公里路都够我们走一会儿了。我们刚到街上就遇到一家快餐店啊，这里，要不咱们先去吃饭？我估计这里面也不会太热的，走进去看一下。确实很凉快，好多风扇。多少钱一份的？2块钱包，随便吃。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随便吃。很划算嘛，这么多菜。咱们刚才吃的这顿饭真的是花了不少时间啊，里面足足待了1个多小时，已经不好意思再做了。现在又抓紧出来寻找下一个阴凉的地方啊，大概就是去找个超市，在里面去供一下。终于是找到了一个看起来应该还不小的超市，必须去里面凉快凉快啊。其实我们这个操作还是跟我小孩他们学的，以前我老婆在浙江弄了一个餐车，开着出去卖点奶茶、汉堡这些，他们也会跟着去。去呢，那车上又太热，他们就会自己去旁边的那些超市吹空调。也不知道他们这操作又是跟谁学的呀？哎，那你刚好有个凳子，要不我去那里悄悄坐一下，你去转转看有没有什么需要买的。空调吹了，超市供了，要是能再把货看到，那就真的完美了。你这转了半天，怎么回来手里面还就只有你的包啊？转了几圈都没有什么适合买的。来，换你坐一下，我去转几圈再。我意思在转了。哎，对了，你那个货看的怎么样？货还就是那样，就早上那样，不想说了还。不存在不好意思，这是我带你来，在这边必须要消费一下，咱们这空调不白吹啊。搞了没空调水啊？空调水总会喝吧啊？供这几圈应该都渴了吧？来拿着。这超市门口也有这个长凳子啊，在里面咱们不好意思坐了，又出外面来坐一下吧。这个位置是属于小朋友的，我们还是得再换个位置啊。走吧走吧，再回下一个点。泡这个窝，2个人来到了街上，就这样漫无目的的走着，转着转着的，天都快转黑了，仍然还是没有一点风向啊。感觉好迷茫，我都想回家了。想小孩了吗？不是，回去上班。我们2个人跑个车，本来运费就不高，而且还时不时的泡泡窝啥的，感觉压力好大。先不要急嘛，都说做任何事情贵就贵在坚持，我们之间一定要有这种坚持的决心和态度。虽然现在这个行情稍微差了一点，但有可能是暂时的，我也相信以后会一定越来越好。好了，其他也不说了，咱们现在先回去。今天的晚饭10块钱的快餐我们都不吃了，等一下我自己来煮，我做一顿我最爱吃的菜给你吃。行吧。好，太阳是快落坡了，但这车上温度还是很高啊。门都先不关了，给它推开一点。然后我现在是要强启一下我这个电瓶，我这个绑定了手机的，在上面操作就好了。启动电瓶之后，
打着车辆充一下电，把这个饭煮好再熄火。这个时间段刚好我们也可以吹一下空调了。这电饭锅直接是小的蛮可爱的，我感觉我当初做工地的时候吃饭的碗都比它大呢。现在先把它煮起来，你在上面吹着空调，手都煮哈。到时候煮好了叫我啊，我下去准备一下菜。好的。平时跑着车煮饭都是我老婆在弄，今天闲着嘛，这顿饭就不让她出手了。其实别的菜我都不怎么会炒，相对就会弄个简单点的洋芋。这单独炒个土豆我感觉有点少，所以又加了点青椒、小米辣。虽然炒出来还是一个菜，但这样看起来至少要丰富一点。炒差不多了，放上盐、味、酱油，这香喷喷的青椒土豆片就可以出锅了。菜有了，汤也必须得弄一个。现在就准备叫我老婆吃饭了。饭好了没有啊？早就好了。那提着下来，咱们走下面吃吧。这么快就弄好了？很快的，又没炒多少菜。饭走下面来吃还要方便一点，车上又挤又热的，这样吃完还刚好就可以洗碗了。哦，闻着好香啊！那时候闻起来，你抓紧尝一下。好吃，比饭店里面炒的好吃。我感觉怎么有点咸呢？嘿嘿。没有。多喝点汤，多吃点汤，吃点菜。吃过晚饭，冲了个凉，顺便又把衣服给洗了，辛苦了，老婆。今晚上你就安心休息吧，我向你保证，我明天尽量早货出去啊。